好，来9:25，所有这些全都必须流入实相，有没有？这些哪一些所谓的直觉知识，所谓的内在知晓以及灵性理解的反应，都必须流入实相，透过人自己的理解流入心理的模式。当人经验历史的时候，他们就必须流入历史的事件，必须触及时代，而借由为后代子孙转化那些时代来触及时代。来，各位，赛斯在讲过去，也在讲现在。好，比如说同样的，我们现在因着赛斯书，各位，请问赛斯书有没有流入我们的理解？有一天会不会因为流入我们的理解而变成一个心理模式，而有一天它会变成实相的一部分？会，有一天它会变成历史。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创造历史。是啊，我们现在正在人类的世界重新创造一页全新的传说。我们是龙珠的传说，是赛斯的传说。各位，我们正在创造一页人类历史新的传说。好，包括为什么你们会觉得，好像很多同学，刚刚同学也提到，很多人20-30年前、20-30年前接触赛斯书，后来绕了20-30年回来又重新再碰触它。各位，因为它一直在那里。当人类的心灵被启动了、被打开了，所释放出来的能力将改变这个世界。可以这样了解我的意思？所以我们现在正在阵痛期，我们现在正在还在酝酿。将来有一天，各位，我会很期待赛斯家族怎么改变这个世界。我会很期待这件事，而且这个世界会越来越陷入混乱。对，赛斯家族未来如何成为人类未来的希望？各位，从谁开始？从你们开始，从你们的什么地方开始？从你们的生活开始，从你们的家庭开始。是啊，对，但是我还在强调家人之间情感的流动。是啊，好，我之前常讲嘛，我之前常修理我妈妈嘛，对不对？好，可是当我真的接受我可以讨厌她，好，我现在越来越能够对她表达爱，一个家人之间情感的流动。是啊，好，所以内在的心灵力量，好，这个时代正在酝酿。各位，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时代，其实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传统的制约再也不存在了。好，所以像我身为一个老师，各位，我常常会要求你们听我的吗？不会，我只会把这东西丢给你们，让你们去酝酿，让你们去启发，有没有？是啊，去启发你们的内在，而不是框架要你听我的，就像你们必须听哪一个师父的一样。各位，啊，徐师最大的特色是我没有要你们听我的，没有。好，你们要听你们自己内心的。可是我刚刚讲过，人的心灵最后是怎么样？一体的。对，是啊，就像我在带好所有的分会主任也是哦，各位，我常常没有严格的规定，甚至慢慢的引领他们自己成长、自己茁壮。好，陪伴大家走过这个过程。来，我们再往下。好，赛斯说，我要你们了解，那个成就在其伟大之处是令人兴奋不已的。各位，就是人类心灵的伟大。人由他的心灵形成了一个多重次元的心理剧，以至于他的光击中了这个人或那个人，这个或那个地方，并且形成一个比任何实质事件所可能是的更强而有力、更令人兴奋的故事，因此他才有那么伟大的力量。来，赛斯在讲基督的故事，也在讲这个时代。各位，意思是说，那个成就有没有？就是我一直在讲的心灵能量的爆发。好，包括刚刚的同学对于未来人类亚特兰提斯文明的那个兴奋感，每个人类内在的潜能发挥到极致。你们开始真的展现你们的智慧，展现你们的神通跟创造力。你们把所有过去的信念拿掉，甚至开始渐渐的回忆起你们的转世，而且把转世的经验跟智慧拿出来用。
人有他的心灵，形成一个多重次元的心灵具，有没有？好，之前赛斯在灵魂永生讲过，基督跟12门徒。各位，基督代表什么？存有，代表内我。12门徒代表什么？12种俗世的个性，比如说12星座，里面有老实的，有聪明的，有狡猾的，有没有？对，12个门徒代表了12种人类的特质，而围绕着基督，基督代表什么？存有，就像12个行星围绕着恒星在转。各位，就是我们的俗世的人格围绕着什么？我们的存有跟内我，明白了吗？所以我们必须找到我们的存有，才能知道我们的本来面目。所以整个基督的戏剧，包括基督跟12个门徒，就代表了人类如何回归他的本质。好，12个门徒围绕着基督，最后的晚餐有没有？基督代表什么？神性的自己。12门徒代表什么？转世的12种人格。它同时代表转世的自己，同时代表了存有溅洒出去的12个肉身，12种不同的性格。这样各位，而借由对基督的皈依，代表了什么？皈依了我们的心灵。所以各位，赛斯也是存有，明白了吗？所以赛斯所说的话，就是你的神性跟佛性在对你说话。所以赛斯讲一句话：我不是鲁伯跟约瑟的赛斯，我是你们的赛斯，我是你们内心的赛斯。这样各位明白了哈？所以你们开始看懂赛斯书，表示你们跟你们的心灵连结了，明白了吗？而借由看懂赛斯书，你们一天一天跟你的心灵更连结。所以各位，我们在一个最灿烂的时代，对，最伟大的时代。好，比如说对大陆人来讲，各位，大陆30-40年前有没有很穷？现在呢？我们今天传聊才知道，台湾已经是他们眼中的什么3线城市了，不是2线。我昨天以为还有2线呢，现在已经退掉3线了。他们的3线的城市来台湾一看，哦，你们台湾真落后啊！听懂了没有？你们台湾真落后啊！各位，多少大陆人来台湾，第一个感觉就是说，第一个怎么人那么少，地广人稀，因为你还没去大陆看过什么叫人多。第二个，台湾各种建设、房子、道路真落后啊！原来我们过去心目中的宝岛，台湾前烟角木，原来台湾就只是这么落后，哈哈哈！突然觉得自己很了不起，有没有？来，各位，有没有想过，这是这20-30年的变化？好，像有些大陆人回家乡2-3年没有回去，找不到路呢，因为每一条都是路啊，找不到回家的路。各位完全认不出来，变化大不大？这是个伟大的时代，而且各位，你们记得，整个人类心灵的伟大正要对爆炸，没错，请各位扎稳马步，迎接这个时代的到来。所以有没有发现，现代人越来越错乱，越来越痛苦，各种疾病，肉体、心理的精神疾病、精神官能症有没有越来越多？各位，它是最大的痛苦，也是最大的机会，也是最大的灿烂。是啊，很多人对未来越来越悲观，有没有？你就知道赛斯心法未来如何救全世界人类的命。当他心中再次有了新的信望爱，因为旧的宗教已经没落了，对，已经没落了。OK， 来，我们再往下。好，再一次的有那种说法，奥林帕斯山上的神奇们也一样的真实。各位就是那些雅典娜啦，这个宙斯有没有？还有那个海神波塞顿是吧？因为人类所有的丰富，全都代表了一个内在实相的种种表现，以及心灵的戏剧化。来，内在实相的种种表现，请划线，还有心灵的戏剧化，无法用文字表达或形容，却可以在创造上予以表达或呈现，有没有？人类伟大的心灵将再次的展现。刚讲心灵形成了多重次元的心理剧，有没有？
以至于它的光击中了这个人，或击中了那个人，以至于这个光击中了这个地方或那个地方。这样明白了吗？各位，这就像我们赛斯心法的推广，有没有？赛斯好，或是我们的推广，以这个方式击中了那个人或击中那个人。所以你们接触赛斯书，有没有一种被击中的感觉？有没有？各位，就是这种感觉。好，像棒球 strike 有没有？被击中的感觉，击中了这个人或那个人，击中了这个地方或那个地方，击中了香港，击中了马来西亚，击中了大陆，击中了深圳，有没有？击中了夏威夷，击中了。好，德国，明年要去德国，决定了。好啊，他们同学很好，说要帮我出机票，但是我想想，我个人不接受这东西，捐给基金会或买书去推广。对，好来，所以这种对资料太一个萝卜一个坑的翻译，常常导致悲伤，有没有？且创造力的推动力变得丧失了。来，我们再讲过去的宗教，有没有？他们的诠释太死板的。好，伟大的神秘，当然还有伟大的问题，就在人类从中戒除宗教的那个内在实相本质当中，也在催生宗教的创造能力本身的力量当中。而这种活动大半是每个自然人与大自然及自然的源头之个别关系的结果。来，整段话很清楚，对不对？看完了，看懂没有？完全看不懂，对不对？各位，所以看不懂赛斯书完全是正常的。前半段在讲我们过去宗教的解释太过一板一眼框架了，不够灵活，不够弹性，因为心灵是充满创造力的，甚至还带着一点想象空间，有没有？对。然后刚讲伟大的神秘，当然还有伟大的问题。好，就在人类从中戒除宗教的那个内在的实相本质当中，各位，所以内在实相的心灵的能量是催生宗教的创造力，它最后也会摧毁宗教的架构，而重新建立一个新的概念，重新再把人类心灵的力量导引出来。所以过去的宗教已经没有办法唤起你们的心灵了，它是压制你们的心灵，明白吗？过去的政治宗教都是扭曲的，所以为什么大家对宗教政治越来越反感？因为政治人物没有一个嘴巴说实话，听明白吗？听明白吗？哈，宗教也是讲的东西，要么你听不懂，要么讲那种什么鬼嘛，各位，它唤起不了人类的心灵了。所以真正人类的心灵是在催生宗教的创造能力的背后，有没有？那个东西是什么？就在于在座的每个人，你们跟大自然以及大自然所产生的源头的连结。各位，就是你是一个自然人，因着你是一个自然人，你倾听内心的声音，你就能重新找回你自己。那各位有概念了哈？对，好，我们今天上课到这里，下次从143页开始，祝大家有个美丽愉快的夜晚，谢谢。